原标题：皇太极死后，功虎功高的朱尔衮为什么没能继承皇位？原因很简单，清朝的皇帝继承制度很特别，早期、中期和晚期都不同。早朝不是由皇帝生前在皇子中指定，而是议政王会议一决。这种制度鼓励了诸王积极进取，但内部矛盾也随之激烈。崇德八年八月九日，皇太极去世，矛盾更为尖锐，形成朱尔衮和豪德对立的两派，他们互不相让，大有兵戎相见之势。朱尔衮文武双全，精明强干，位居群臣之首，威高权重，所领正白旗亦是八旗中最精锐的部队，又有同母兄弟阿济格、多铎的支持，继地位的可能性很大。豪格是皇太极长子天宗，崇德年间多次参加征战，功绩卓著，受封为王，而且又有两黄旗大臣的拥护，实力较强，是不可小觑的竞争对手。在这种僵持不下的情况下，朱尔衮没有贸然妄动，而是提出册立皇九子11年仅6岁的福临为帝，由济尔哈朗与自己辅政，这一折中方案被双方接受。朱尔衮立又不立场，得以辅政名义控制政权，不仅使自己的地位在实际上大有提高，而且还避免了内部分裂和冲突，保存了清朝的实力，为进一步功名乃至夺取中原创造了先决条件。是年12日月，他召集亲王、贝勒、贝子、大臣会议，声称议政王大臣议事纷纭不决，反误国家政务，不如由摄政王直接处理，又以诸王不便监理部务为辞，罢却诸王管理六部的权利，改由各部尚书掌管，而直接听命于摄政王，减少了诸王干涉政事的机会。随后经济尔哈朗提议规定，各衙门办理事务有应奏人或记人档案者，都要事先报与朱尔衮，这样不仅诸王的权力被削弱，而且使位在朱尔衮之上的济尔哈朗也居于其下，军国大事开始由其独掌，从而为他以后实行重大政治、军事行动提供了保证。顺治元年，在关外大清政权皇位交替并趋于稳定之际，关内已经历着改朝换代的重大变化。正月，李自成在西安建大顺政权，三月统帅大军攻占北京，明崇祯帝自缢，延续270年的明王朝灭亡。对农民起义军的情况，朱尔衮早有耳闻，所以虽然当时清王朝还没有接到明朝覆亡的确切消息，但从明将吴三桂进撤宁远兵民、入山海关这一举动中，他敏锐地看到形势在巨变，认识到了明王在即，逐步及时进军中原，天下将被农民起义军所得，于是果断地采纳大学士范文成、洪承畴的建议，在数日内调集兵马，亲率大军去往山海关，意在夺取中原。途中接到吴三桂遣使送来的求寿信，得知北京陷落，吴三桂又据山海关与李自成农民军对抗的准确消息，立即复信招降吴三桂，并遣人王锦、调八旗汉军携红衣大炮向山海关进发。吴三桂开关迎清军人内，清军与之合力击败李自成军，然后不失时机地直取北京，使在关外积蓄力量达半个世纪的清政权入主中原。清军顺利入关，与决策者朱尔衮战略上的正确不无关系。大军出发之日，朱尔衮既明确一点，即此次进军是要安国富民，以息大业。当吴三桂气血求助，决定险关投降后，朱尔衮迅速挥师奔往山海关，赶在李自成县关之前与吴三桂结成联盟。清军进入山海关时，吴三桂军已与农民军交战，朱将领请求城市冲杀过去，被朱尔衮严加制止。他告成将士说，这是一次特别关键的战斗，打胜了这一仗大业就成了，但是农民军力量很强，轻易进击没有把握取胜，下令不许越武绕境，
待交战双方苦战半多日，精疲力竭之时，多尔衮方令清军出击，从吴三桂右翼突入敌阵，衔住农民军阵尾不放，使其长蛇阵不能合围，最后导致全线溃败，充分体现了多尔衮果敢而谨慎的军事谋略。在向山海关及京师进军中，他根据形势变化迅速应变，打出复仇灭的旗号，一反清军过去对民工略烧杀的做法，延伸纪律，秋毫无犯，史官仍旧职，民富企业，以收揽人心，使清军一系列军事行动进展十分顺利。5月2日清军占领北京，明朝遗臣纷纷出营，多尔衮乘辇由朝阳门人城与武英殿升座接受众官祝贺，宣布定都北京。一些八旗将领胸无大志，主张大肆掳掠后退守沈阳或山海关，留少数兵镇守北京，遭到多尔衮的严词批驳。他坚决反对这种目光短浅的保守主张，坚持定都北京以图进取的战略方针，得到大多数人的同意和支持。遂遣人往沈阳迎顺治帝人京。10月初1日，顺治帝在紫禁城太和门举行登基大典，颁大清县历，诏昭告天下，清王朝统治全国的历史正式开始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